王必胜紧急到桃机视察开会，指挥中心急转弯跟进日本对大陆入境者采取加严措施。中国的这个感染人口很多，所以产生变异株的机会会大大的增加。我们要侦测这个变异株，我们要做基因定序，所以需要这个 PCR。行政院长苏贞昌也在脸书发文，最新的大陆入境者措施，针对从北京、上海、厦门、成都这四个直航航线民众，不包含港澳来台者以及机组人员入境，就得在管制区内做唾液 PCR， 结果不会在机场出炉，而是返家后若是阳性，会通知实施5+N隔离，同时检体会送到实验室做基因定序，从1月1号到1月31号实施。而明天开始，外国籍旅客确诊的医疗费用得自付，但若是本国籍，要领新冠一号或抗病毒药物，还是公费支付。如果是持有居留证，得要有健保身份才不用自费。上次回来的话，也只有多花了10分钟，而且可以保障台湾人或者是家人的安全，这也是好的。另外，金马地区春节交通专案来台民众同样比照办理，要做唾液 PCR， 指挥中心从原先的淡定到紧急加严，或许也跟国内疫情有关。原先预估2月底第三波疫情高峰会在30000例，但光是12月28号都还没明年，就已经27900多例。马上年末大型活动，再加上过年，台大感染科权威黄立明预估1月底可能就先高峰飙升到50000例。施打这个次世代疫苗的比例哦，大概是在我们人口的12%。所以这个覆盖率其实目前是还是相当的低的，因为年底的时候尾牙餐会很多，那在不是用餐的时候，也希望大家能够把口罩戴上，就怕新变异株出现搅局台湾疫情。台北新闻连日就宣台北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